学习一下咳嗽的耳穴治疗。那我们使用到的穴位呢，主要有肺气管、咽喉、三焦、神门、大肠等穴。首先在耳雅腔里找到肺，然后呢是气管，在耳屏内侧面找到咽喉内侧面的上半部分，然后在三角窝里找到神门，在外耳道口后壁的垂直下方找到三焦，最后根据肺与大肠互为表里，我们再来找大肠。好，对吧？往这边转。好，这是这一组穴位。